Hello， 我是阿斌。那今天呢，朋友们要来学习手工蜡烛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上次做的非常好，是不是？对吧？因为我觉得这边蛮厉害，就是蛮好的啦。因为有时候我们要上色嘛，所以就是老师就会帮我们上一些色彩的基本原理。像这个橘色啊。它其实越接近这个灰色的时候，你看它越来越脏，越来越脏。可是它其实过来的时候，它其实会变白，会变成粉粉的。我今天做了一个香片，然后一个狗狗跟两个熊，就觉得很有成就感，然后很疗愈，然后。就是刚开始来的时候，没有想说要做什么颜色，然后也没有想到会做什么东西出来，就知道会有模子，就是那个样子，可是没有想到要帮他们装什么装饰，所以觉得做完之后，我觉得有那种天外飞来一笔的感觉。对，那过程当中有什么印象最深刻的？颜色就是很犹豫，不知道到底是调什么颜色，后来想说没关系，就盲抽好，也是一种天意嘛。悠悠，你要调什么颜色？我不知道。你想那么久，你跟我讲。我觉得这个课程很推荐给大家。第一个，老师讲得很仔细、很认真。然后第二个，你做完之后，你会觉得自己很有成就感，就是因为像我自己不是一个很会画画、对美啊、对颜色不是很有概念的人，可是，在做完之后，你觉得哇，原来我也可以设计出意想不到的这个成果。哦，有做一个绿色恐龙，还有一对熊熊。那你过程当中啊，觉得哪个地方最好玩？比例计算，所以要用几克跟几克呢？40的石膏粉，28的水。谢谢提词机。那这个颜色，我觉得你上的不错。那是什么样的想法，让你上这个颜色？一切都是意外。所以你觉得老师上的那个色彩学有没有用？有用，因为免得调了半天都是黑色。如果说你一天休假，但是不想远游的话，很适合来做这样的轻便的手工作品。第一个很有成就感，而且呢，它还可以放在家里，有不一样的馨香效果。我今天做的是一只恐龙跟一个香片。我最喜欢帮忙上色的时候，因为其实帮你的作品上色是一件很疗愈的事情。角色教学就是很清楚啊，然后就是会一个个帮你看。我觉得真的可以大家来试试看，因为其实时间不会很长，马上就可以完成，然后又是可以让自己觉得香香的东西，然后也可以激发你自己的就是创造力，很有趣。